大家好，我是爱折腾的小杰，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频道。如果你也爱折腾、爱生活，记得点击订阅按钮并打开小铃铛哦，这样你就能第一时间看到我们每周更新的精彩视频。现在，让我们开始今天的内容吧。一根网线，2颗摄像头。2个摄像头的清晰度呢也都还不错，家里的监控呢都使用的水星品牌。无意间看到了一个新品，一个机器上2个镜头，价格呢只有129元，接近于1个摄像头的价格。看一下外观设计，顶部呢是一个固定摄像头，可以通过右侧的拨杆调节俯仰。底部呢是一个带云台可以旋转的，一台机器呢2个摄像头还是挺方便的，因为常规的摄像头如果想在同一个位置装2个角度的话，需要安装一个交换机才能实现。当然不安交换机呢也可以通过2条网线来解决，但是布线的时候2条网线的成本会更高。有人可能说用 WiFi 就更省事儿了，其实在安防领域呢更加追求的是可靠性，而 WiFi 的可靠性呢一定是低于网线的。看一下这个支架的设计，是一个塑料的支架，卡到位以后呢安装这个固定螺丝就可以了。背面呢是4颗螺丝，顶部呢也可以安装4颗螺丝，也就是说吊装和壁装都可以。这款机器最大支持512G 的存储卡，我呢正好身边有个128G 的。SD 卡未格式化。一般情况下128G 足够用了，通常情况下咱们调监控呢，也就是调1周左右的时间。看一下它这个灯的亮度，其实它这个灯的亮度是可以调的，一共有5个档位。我对这个白光的用途呢，就是平时在家门口上车，把它当成一个补光灯用了，大部分时间都不会使用它，直接使用红外补光。平时咱们在路边可能遇到过摄像头突然间打开白光，晃得眼睛非常难受。如果使用默认切换呢，就是在没有人的时候会使用红外补光，一旦检测到人形就会开启白光补光。夜间在小区里面走道就特别烦这个白光，因为环境光非常暗，突然间晃眼睛会非常的难受。因为它那个小支架呢离墙太近了，我又给它加了一个延长支架。有了这个支架呢，机器的那个固定镜头才有用处。这个支架前面是可以调节旋转角度的，不装那个支架呢，这个顶部的镜头就只能拍向前方。当我们的监控区域不需要拍前方，需要拍侧面的时候呢，这个镜头就属于是摆设了。大家看它自带的这个支架是没法旋转的，后侧固定在墙上以后呢，前面的镜头就只能照向前方，不可以调整角度。虽然是固定机位，但是在安装的时候没法调整它的角度，也失去它的意义了。接下来呢，就把它安装在家里的窗前，体验一下这个双摄像头。这个小梯子也是我今年的得力工具，非常喜欢这个梯子，主要是能放在车后备箱里，既可以当人字梯，也可以当直梯，就是很好的权衡了便携与高度的关系。之前家里的梯子呢太高的放不进车里，太矮的呢够不到高处。窗户里面还有个小可爱在看我干活。这个位置呢原来有一个摄像头，被物业在施工的时候呢把我的支架砸坏了，也不知道为什么物业的人干活总是那么暴力粗鲁，感觉一点服务精神都没有，就感觉跟老百姓总是对着干。把原来损坏的支架拆掉，然后直接安装上新的支架就可以了。我们东北的外墙是有20公分左右的保温层，我使用的是30公分的膨胀螺栓，3根打到了墙里。上次物业把这个支架砸断后呢，螺丝也是纹丝未动。安装阶段呢就可以调出一个大概的固定角度，然后咱们再安上摄像头，直接插入固定一下螺丝就可以了。上电，开机。通过手机呢设置一下固定镜头的角度，打开手机直接显示2个摄像头的画面。这个墙上也不知道物业涂的什么东西，看着真难看。猜测呢应该是邻居家窗户漏水，他把这里涂了一些东西，但是黄颜色的东西看着是真恶心。收工了，让女助理帮我收一下梯子。这个梯子是我的得力干将。看吧，轿车的后备箱都轻轻松松可以放下。因为孩子太小了，平时也不给他们看电视，这个电视就24小时开着当监控。右下角呢就是入户门，这个电视呢也可以直接当猫眼了。看一下我们东北小城的老年人生活。说实话，这个音乐听得有点杂，周边最起码有6、7伙在放音乐，有跳舞的、K 歌的，还有才艺展示的。这面聚集的人最多，看起来应该是有才艺展示。天黑了，来看一下夜间的使用效果。在手机可以手动切换灯光，使用白光或者是红外光。这个白光强度呢我没有开到最高，现在是3档的亮度，正常的话可以调到5档会更亮。平时3档就够用了，5档我觉得有点太晃眼睛了。再离近看一下，那里有一个人在修车，我是站在这一侧，切换到白光，直接就有色彩了。这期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这期体验对你有所帮助，欢迎点赞留言。